看起来美极了。嗨，你在吗？嗨，宝贝，你好吗？天哪，是我想的那样吗？天哪，难道真的是？谢天谢地，他出来了。是你帮他的吗？什么？我没有。嘿，别碰我，离远一点。什么？不好了，我的腿！啊哈，他在这儿，快抓住他！哎呀，我的腿！不用担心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他们就这样丢下我，真的糟糕不过了。我终于到了，这里看起来很奇怪，真的是医院吗？虽然这里很可爱。哇，这太酷了，我们可以接受吗？走开啦！嘿，小心点！哦天哪，这个真的吗？别担心，小姐，请告诉我怎么了？我的腿，我跑，然后就跌倒了。啊，让我看看啊。看起来是这样，但我可以处理好。走吧，拜托。哇哦，我当然会，嘿嘿嘿嘿。我来看看啊，我不需要这个，这里套上这个。这确实让人舒缓多了。做得好，你喜欢吗？太好了，谢谢你，医生。嘿，来人呐，拜托！哦天哪，我这样好痛哦！哦，拜托，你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我的腿，我只是……你说的是这个吗？拜托，真的很痛。我明白了，它断了嘛，我知道该怎么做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来，希望如此啊！祝你有个美好的一天，小姐。都好了，这么快？我可怜的腿，我永远不能。哈，我的占星预测说我今天会走运，这太搞笑了。各位女士们好，介意我打扰一下吗？是我。你的午餐，小姐。真完美，谢谢你。妈，我饿了。我想要这个，还有这个。天哪，我不想要这个，我想要龙虾。知道了。什么？这一堆食物？快，我得要找个办法。哦，这看起来不错啊。耶，我可以用它，我还需要一样东西，现在更有模有样了。开始啦，龙虾！龙虾你在哪里啊？来我这边吧，赶快哦！到手了，只是，哎，别逃离我啊！哦，到手，请用吧。哇，谢谢你。哇，谢谢妈妈。我呢？那我呢？能不能拜托你？什么？天哪，怎么样才能摆脱它呢？来，接住啊！哇，抓住了！哇，苹果，谢谢你，耶，妈妈耶！香味扑鼻，但怎么啦，小宝贝？妈妈，我想要吃水果，那就办个宴会吧。不，我不需要切它，我还是照平常的方式吃比较好。耶，终于！啊，什么？拜托帮我，我会额外付钱买那个苹果。什么？为了这个苹果？真的吗？好吧。太感谢了，你是我的救星。哦，这真是纯粹的天堂。酷，我等他好久了。嘿，也许星星真的不说谎，今天我们真的很幸运。因为妈妈，这太神奇了。不好了，我的鼻子，放手！天哪，发生什么事？妈妈，我想要尿尿，马上！那是哎呦！不，快，我要用啊！你也是，想都别想！我第一个！不可能！我会比你更早到。走开吧！嘿，这是生死攸关的问题。我第一名，绝不会！等一下，我真的需要休息一下。哦天哪，不行！哈哈，呆，我会第一名。嘿，不公平！骗到你了！谢天谢地，快点锁门！终于，真舒畅啊！现在结束了，宛如天堂，我自由了。真的吗？那我给你一个惊喜。什么？又来了？不好了！好吧，我们再一次。但这怎么可能呢？他怎么这么久？我也要上啊！哦，拜托，这实在是忍无可忍。不，妈妈，我觉得你应该再一次。真是难以想象。别停，我可以上一整天。现在肯定结束了。哎呀，好吧，不再是我的问题了。打开，拜托。好吧，你慢用。终于，等一下。那是什么味道？天哪，这也太恶心了吧！确实是。但如果你想上，不，绝对不要，我永远不会。天哪，好，我来做。祝你好运。我怎么会出这种事？好吧，如果我试着不呼吸，这太恐怖了。我喜欢不呼吸的想法。妈妈，这里太不舒服了。对，转向另一边，不是那边，还是不好。我想睡觉，能做点什么吗？也许这会有帮助。耶，当然。
哎，小鬼，我可以吗？我可以给你这个东西。好哎。乖孩子，我想我也可以拿这些。这个应该会让你更好睡，看吧。啊，真是太可爱了。但是这是怎样？没有帮助啊，完全没用。嘿，小心！哦，可怜的东西。那个愚蠢的玩具没有帮助。我想要睡觉，马上。也许这个对你有用。哦，当然。啊！但是我的气球。小姐。天哪，你吓到我了。我知道该怎么做了，你看。把这些到处绑着。看吧，好可爱哦，好可爱，嘿嘿，太奇妙了，这怎么回事啊？终于停了！哇，我在飞哎！啊，看起来真的很神奇哎！哦，这种的我也可以自己做。对，这个看起来不错。耶，我们来用它吧。只需要先处理掉所有垃圾。酷哎！现在把它充气成气球，做得好！现在绑起来，快点，很完美。这次我要好好睡觉，甜美的梦想。嘿，糟糕，只不过1分钟左右啊！耶，醒来！什么？已经到时间了吗？我需要帮忙。护士，拜托，我想我快要生了。对了，对，你最终会生的，急什么？护士，该找出宝宝的性别了。啊？但是那我呢？当然，等一下，我需要我的设备。我忘了它有多重了，我来了。不用担心，这对宝宝完全无害。你好，就看看你吧，真是天使！恭喜，是一个女孩。我的公主，她真可爱。嘿，那我呢？你回来我这边，我也想要知道。好吧，好吧，来吧，警察。好吧，如果你要的话，对，这个就行了，他不会注意到差异的。好，我准备好了，请坐好。亲爱的，你是什么性别啊？哦，有意思，这是什么呢？我是女生啦。喂，他在动，我的宝贝，我很爱你。我是女生。是个男孩。哦，我的小可爱，或者是女孩，随便了，再见。嘿，宝贝，你在里面怎么样？我很好，我也爱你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对，我们开始吧。天哪，医生，拜托做点什么吧。好吧，别惊慌。来，舒适的躺着并呼吸，呼吸，亲爱的，呼吸。好的，现在让我看一下啊，请不要停止呼吸。好，我在呼吸了。别担心，亲爱的，你可以的。你真的很棒，好孩子。我们来看看吧。好，现在推吧。我的事了。那我们要怎么？你好啊，我想离开这里，可以吗？什么？这女生跟妈妈一个样。不要停，推啊，亲爱的。你在这，小宝贝。恭喜，是个女孩，而且很可爱。哦，我的宝贝，来妈妈身边，亲爱的，谢谢。谢谢，你最棒了。哦，小宝贝，妈妈好爱你。我的小宝贝。快想办法！推，亲爱的，推！我在推啊，你没看到吗？推啊！嘿，所以终于换我上场了，我来了。推！现在让我看一下啊。我来了。那是婴儿吗？有其母必有其女。嗨，大家。这是你的宝贝。他好没礼貌，但别担心，亲爱的。我的宝贝儿们在这边怎么样啊？你来了，在这里看。亲爱的，等一下。嘿，什么？你也是？不会吧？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发生的。你等着吧，你要付出代价的。找到他们了，太赞了！有人在大楼里看到他。收到了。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发现他了！我的天啊 ，Lizzy 快跑啊！小心呐！抱歉，太好了。对不起。
也许你这次会原谅我。爸爸，你下次再敢，你就在家上学吧你。利亚，不。他对你说来还不够有钱，我们走吧。但是我不想要钱呢。我要爱。Lizzie， 你觉得你要去哪里？坐在那里。同学们，今天我们要准备考试了。嘿，我看不到啦。我终于可以看到了。Lizzie， 你是想打扰我上课吗？我要打电话给你爸妈。这不公平！这次就算了吧。老师，你能把我的成绩也给改了吗？不行，你永远都是差等生。她是神力女超人呢。我需要去一趟厕所。先让我检查一下。待在这儿。这是什么啊？好，我们开始了。我等不了了啦。他在哪儿啊？Lizzie， 快门，快门！他在我旁边，不可能啊！我有个主意。好啊。这里是女厕所啦！你是骗不了我的。不要啊！我觉得保镖喜欢老师。Leo， 又来了。全部交出来。Leo， 我说了，全部。这是物理课要用的，这是历史课用的，这是英文课用的，这是生物课用的，这是数学课用的。还有，我会把这些拿给校长的。你不会再骗到我了。你竟敢这样对我！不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现在是我们的机会到了。嗨，妈妈，这是我的男朋友。很高兴见到你，过来吃饭吧。好好吃吧，孩子们。我需要去趟厕所。怎么会没有用啊？打开水槽啊！怎么了吗？你需要帮助吗？我要离开这里。
怎么了，Leo？你喜欢我的家人吗？是的，但是我想要一点独处的时间。你想不想去看电影啊？好啊，当然。啊，多好的男生啊！这太酷了。是啊。真希望我有这件裙子。谢谢。Lizzy 不用谢啊。哦，来这里。你是永远不会跟他在一起的。看，他在哪儿啊？爸，又是你！你过分了哦！从现在起在家上课，我们走吧。嘿，哥你是谁？嗨，你们需要女佣吗？我们在等你，进来吧。哎 ，Leo，认真点好不好？那每次你减去这个数字呢，我听不懂了。你每次都说听不懂。哎，听我说啊，儿子，你必须读书才能够像我这样有钱嘛。你看我以前有多帅啊！算了，拿着。这样你就可以开始念书了。你认真的吗你？你根本就什么都搞不懂。是你哦！嘘，我们去我的房间吧。你的房间真好哎！你还有吃的吗？我来给你看看。这个按钮是做什么的？这里发生了什么？我在打扫，真是一团糟。全部都打扫干净，不然就解雇你。这地方真是个监狱。我有个逃跑计划。什么计划来的？你第一天工作，我来帮你。好的，拿去吧。算了。我该怎么办？哎，你忘了我了？好，是谁帮你逃出来的？
好的，拿去吧。哦，嗨，有入侵者。怎么了？我们在哪里啊？你们两个在一块儿干嘛呢？他是想要帮我准备考试。对，我是班上最好的学生。让他们念书。什么？准备好念书了吧？哦不，别再玩这玩意儿了。这里是所有的书。来吧，快开始！咖啡，烈啊！回去念书了。这是考卷。这个学生应该怎么打分呢 F。 ？F 啊，我同意。我写完了。什么？耶！我做到了！盒子给我。好啊。我的天哪！拿去！我的天哪！拜托，救命！谁来救救我啊！我的天哪，你真是史上最棒的狗狗了！嘿嘿嘿。我的天哪，儿子怎么回事啊？哎妈，这狗救了我，我们可以领养它吗？当然可以。放我出去！怎么了？我们才刚从外面回来呢。但我的膀胱需要释放啊！我帮你拿点玩具来。我忍不住了啦！哎，我回来啦。我就说了嘛。我该怎么办？我去海边了。好，那我们去找点糖果吃吧。来吧，狗狗。地板已清干净，系统正在关闭。我得赶快闪才行。看好了。等等，你在干嘛？别动哦！我还帮你带了特别的浴袍跟洗毛乳过来耶！你这是在闹吧？过来，乖乖，拿着。天哪，我就不能自己洗澡吗？你怎么会不想洗澡呢？你想我跟你一起洗吗？来吧，妈妈说要洗澡的哦。你先。我来吧。他真懂啊！
啊，这我也想要。我可没那么蠢啊。好好享用啊！怎么啦，灰狗狗？你会怕一个小猫牌呢？喵，喵！你来，来吧，过来坐我旁边。有人抱着走，真高级。那 Blake， 这是你的房间呢，来去吧。啊，真舒服，我整个可以立刻睡死了。我也得睡一下才行。Blake， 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啊？哦，糟糕，我的梦失控了。该来休息一下了。Blake， 小可怜，我不能让你住这种环境，看我来解决这问题。完美。这个女人还真贴心呐。我今天喝太多水了。感觉真爽。好，回去继续睡吧。Blake， 该来保养梳洗了。这我才不需要，我又不是人类，我也有狗权吧？你不能这样硬带我来这里啊！这什么啊？怎么了，灰狗狗？我想离开，而且我想大便。哦，你想修毛啊？哦，好哦，当然得好好修啊。你什么都不懂是不是？啊，你跑哪？不用担心，我在这儿。Hello， 美人。你哪位啊？小心点啊！真棒，5块钱，谢谢。得了。I was asking myself where I'm going, wasn't sure if I could find my way. See me where on the ground, watch me going, look at me now, I'll make my day. I deserve the applause, yeah girl, just because I'm the king of the world, it took me so long, yeah I found the key. I'm the cool guy you heard, I want you to belong only to me, show what I can be. 早安啊 ，Blake。我从来没这么早起过哎。来吧 ，Blake， 走吧。起床，起床！他们嘞？我得找到他们才行。Fred， 你儿子不见了。别担心 ，Blake 叫他起床了。早安啊。好啊，那我去做早餐了。不用了。别担心 ，Blake 做了早餐。真不错哎。这是我的工作，你不可能做得比我好。我知道你的弱点。我不是这个意思啦，这才是。这应该行。这是零食吗？好多零食哦。所以大家都爱你是吧？糟糕！你有病啊！你干嘛？这怎么回事啊 Blake， 你干了什么？Blake， 我是他啦。来看看谁在说谎。糟糕！哦不！你被炒了。我才不会付花瓶的钱。喜欢吗？还是这个呢？两位，我受够了。他也消失太久了。选这个。有人在叫我了。他跑哪去了？
，Black 不！啊，你在这啊！你对他做了什么？你找到我的狗了？没错，就是我找到的。看场合了，Leo，约他出去嘛。哦，是啊，你想不想去散个步呢？好啊，好啊。他们就这样把我丢下了。哎，等等啊，你们两个！